尴尬，今儿这酒可以啊，明天我安排，没问题，不听你的，抓着了。哎，小姐，过哎，别碰我男朋友，别过来，抓抓着他，小春还真有劲啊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，你小心啊。 我已经报警了，别打了。时间突然慢下来，下次晚上别自己一个人出门。又被风吹开，而我，在。 原地徘徊，在等待有你的未来<你>。想念在风中独白。怎么了？不走吗？在那也别开。我们有一点微。 爱好了，别害怕，有我在呢，啊，我没事了。 是不是该说点什么？谢谢他温暖的怀抱，还是他的神勇无敌？好囧啊，想找个地缝钻进去。 要我再陪你一会儿吗？不用了。如果有需要，随时来找我。谢谢你，我好多了。 今儿好多了，我问你个问题：今天你觉得我帅吗？ 干嘛呢，李主任？啊，都这个点了，你这算是旷工呢还是早退呢？哎呀，你边去，我的戏都在明天呢。我现在来已经提前进组了，好吧？我有职业操守的，大哥。不是你在这干啥呢？七七六十九。哼，<laughs> 行了，少废话啊！我一人打游戏太无聊了，给你个机会。 把我带飞，这算什么、啊？去给我开门！不是你还没回我呢，我刚才是帅不帅啊？ 帅？不是，你还没回我呢。我刚才是帅不帅啊？什么时候变这么臭屁了？不能再想了，不能再想了，太花痴了。